般若摄颂，梵语阿亚占迦巴扰莫达萨扎亚嘎塔，藏语帕巴西扰揭帕入辛德巴都巴彻色迦巴，汉语圣般若摄颂，顶礼圣者文殊师利。心怀希经最生心，除盖烦恼而离垢，心中生离寂静者，倾听般若永实心。此瞻不周诸河流，菊花果摇林得生，西园诸物热闹海，龙王龙珠为神力。如是佛知诸声闻，说法讲法义理全，或无上乐得彼国，皆以如来为得力。何故如来宣法力，佛陀弟子修学彼，先前所学如是说，佛为理智非自理。最生般若不可得，菩萨决心皆不得。闻此无痴不恐惧，彼菩萨行善识之。色无受无相行无，实处现尘亦非有。不住万法无住心，无趣活住佛菩提。如变心派之俱满，回观无缘灭云德。菩萨通晓如此法，不证涅槃必诸之。此慧为何殊何者，何来死则法皆空，相差无尘无畏惧，彼菩萨即尽菩提。舍若不知有色相，受行识云而行持。此次云空而菩萨，持相非心无生力。非色非受非相心，于是不行无住行。彼不愿行智慧见，具无生智生寂定。菩萨于此自寂静，彼是前佛所受记。彼无我如其定相，言彻之法自心故。若如是心行佛智，彼智无心真心故。心智和法皆不远，此即心智生般若。和法非有彼成无，凡欲观其为有无。有无此二十无法，菩萨之持则定力。此之无云如幻殊，不知幻云各相依。离中中相即灭性，此即行持生般若。居山之时居生观，闻诸佛母全无惧。谁以恶有仰仗他，彼如心观出水会。何故此者名菩萨，能断贪求尽诸贪，无贪或证佛菩提。是故此得菩萨名。何故彼名大菩萨，堪为有情中之最，断众生皆诸众见。是故得名大菩萨。大师大慧即大力，取入诸佛生大乘。毗达开迦相摩环，是故得名大菩萨。环是狮子皆环边，多是众寿占千万。所杀如是菩萨智，众生如化无畏惧。色相受行一即是，为复为皆本非有。心持菩提无切心，此时正是生开迦。何名菩提之他成，成至临终去涅槃。持成如空无量点，得喜乐安最生成。虽成去所不可得，唯去涅槃是不得。譬如火灭无去处，因是尘说彼涅槃。菩萨前即于后即，现在不得三世经。彼时无畏无喜论，此即行持生般若。菩萨通晓正知识，思维无生如此行。其大悲无众生相，此即行持生般若。若其众生痛苦相，思虑众生出痛苦。知我众生之菩萨，此非行持生般若。知诸有情与我同，知一切法如众生。无生与生不分别，此即行持生般若。是说尽其有法名，普皆离生真实灭。
唯得无私妙本质，故名般若波罗蜜。菩萨无虑如此心，直具妙慧诸等心，彻了诸法无自心，此即心持生般若。第二品，不住于色，不住受，不住于想，不住行，不住何事诸法行，此即心持生般若。乐苦哀厌常无常，我与无我真如空，得过罗汉皆不住，不住独觉即佛地，道是不住无为界，不住有为无住行，如是菩萨无住住，无住即住佛说住，四乘三世之声闻，欲成独觉成佛陀，不以此人不能得，如同不见此彼岸，讲法听闻所说法，正果缘觉是护主，明知所得之涅槃，此皆如幻如来眼，此中行者不为彼，直地佛子不推转，罗汉出垢断怀疑，四善知识所摄持，明知菩萨如是心，不学罗汉缘觉地，为一切之学佛法，一无所学即为学，色增减去故非学，非智种种诸法学，学以缘去一切智，定生此即悉得学，色非智慧，色无知，实相受行皆非智，此等中亦无有智，此同虚空无一体，所缘自性无有边，有情自性亦无边，虚空皆性亦无边，时间皆智亦无边，道是所相是此岸，脱相而断去彼岸，离相得此道彼岸，彼等安住佛经义，舍佛恒河沙数劫，诸事普传众生也，本经有情岂能生，此即心持生般若。如来此书某一时，我虽说生般若蜜，尔时现佛受记我，未来之事得成佛。护诸心持此般若，何人恭敬而受持，度人祸水不害彼，魔王魔眷亦无忌，有者于佛灭度已，见其宝塔供养之，佛塔树灯恒河沙，遍满佛土前居之，舍若无边居之刹，尽其所住众有情，唯一天花相土相，三世皆获果彼功，余生道士之势力，佛母经寒水山血，悉待供奉花土相，糟蹋供养福不及，佛慈般若大明咒，能灭有情中有苦，过去十方世间苦，学此明咒成妖王，心里心怀慈悲心，学此明咒之正觉，当知有为无为乐，一切安乐有此生，中波于地将出生，得一聚合生众色，无度菩提诸功德，此等皆有般若生，轮王常有何道心，其报四病尽彼道，如来般若从何行，诸功德法随彼心，第十提问请佛答，舍若恒河沙佛刹，盈满如来之舍利，然我取受此般若，我非不经舍利子，般若寻修成因功，如以往人受尽中，佛陀舍利已般若，具得无迦摩尼住，知欲何切应离尽，去除一欲切爱中，彼等功德即报诸，如是一生般若得，佛灭舍利得供养，由此随意持佛德，应取般若此解脱，不是前行即智慧，皆人精进禅一耳，为善不损故摄持，此时诸法为一理，如占周数千居之，不同种种多形色，为说数应之一名，应无种种无差别，佛陀此无波罗蜜，以得般若之名称，为边之国普会想，六度一位归菩提，菩萨若本为尽知，宣说色相受行识，
无常心持迦般若，智者永不坏诸法。非色非受不愿想不愿行识尽了知，万法无生空性理，此即心持生般若。有花恒河沙数刹，众生皆证罗汉果。数次般若经罕增，最上有情复更生。言说第一修学次，能宣诸法次空性。完毕声闻速解脱，证得独觉佛菩提。无涯世上不生数，枝叶花果岂能除。无菩提心实无佛，言生地凡生闻果。何时日轮光芒照，而是众生亲心识。只为回生菩提心，一知终具功德法。如无热海无龙王，持湛舟何其能留。无何不生花季果，亦无大海中宝色。无菩提心善识之，一切世间岂能生。无知无得无菩提，入海佛法已成无。此时能明诸寒时，为照亮孤方光芒。日轮一光最至上，能明群光皆不济。所有声闻是持戒，修行说声福德子。菩萨一念随细行，声闻终复不可比。贤佛居之哪有他，诸前居之无边长。离有时间诸护主，为灭痛苦是宝法。初发殊胜菩提心，持诸道十妙法经。其间如来诸福德，具波罗蜜佛陀法。佛子声闻学无学，有漏无漏之善法。菩萨即一坐睡席，立声回向大菩提。回向摄若心起想，觉相回向众生想。想不住见心作散，有缘飞入普回向。如是此法即灭尽，回向之处必已尽。知不依法回向法，彻知此理难回向。知相必非真回向，无相菩提真回向。如持杂度上等时，佛说圆白法一二。不当如是学回向，依佛东西善心想。如此出生如此想，随喜如此普回向。福德回向大菩提，无度成佛依佛说。如是回向之用时，生时有愿诸菩萨。无道天茫千万亿，不孝道其如成实。无慧无目此无睹，无道不能证菩提。何时一回尽摄持，而是得摩诃此名。如华君宫无厌母，为殿金钱不得子。有为无为黑白发，回破尘虚不得时。时间如玉薄若裂，犹如虚空毫不住。色思我心如来知，劫中哪有他多苦。集中生相之菩萨，此非行持生般若。菩萨先前行持时，行此般若无一止。闻即彼其本是相，以此殊证其菩提。悉心时时无量佛，然若为心佛般若。闻一回迁彼其子，舍无救护多无间。故欲证佛最胜智，于此佛母当其行。犹如上人之宝舟，当才返回非盈利。当知色经过清净，过色清净便知净，便知过净色清净，如虚空皆不分隔。苏南得意檀迦热巴涅陀内尼别扎南盘谢将揭嘎那奇瓦隆策巴耶则比措利作瓦索瓦修。文殊师利勇猛智，普贤慧心亦复然。我今回向诸善根，随彼一切常修学。三世诸佛所称叹，如是最胜诸大愿。我今回向诸善根，为得普贤殊胜心。生生世世不离世，恒时向永生法乐。圆满地道功德已，唯愿速得金刚持。
红啊红，伴着个热斑马色的红，红啊红，伴着个热斑马色的红。红啊红，伴着个热斑马色的红。